明明是受害者家属，却在法庭上遭受仇人的挑衅。然而他不仅没有任何悔意，还撤销了对仇人的所有指控。本以为男人是因为惧怕才会做出这个违背祖宗的决定，殊不知这只是男人计划的一部分。由于在开庭之前，律师就已经明确告诉自己，案发现场是唯一没有监控的加油站，并且没有找到杀人犯的凶器。虽然男人只认出杀死儿子的凶手，但由于他是唯一的一个目击证人，甚至还是受害者的直系亲属，对方辩护律师就会借此大做文章，将整个案件逆风翻盘。与其冒险打一场没把握的官司，还不如择优而选，提前与杀人犯做好认罪协议，让他蹲坐5年大牢。假如非要追加犯人刑期，陪审团也会因囚犯受人教唆而同情。这时男人才知道自己儿子无辜被人杀害，竟是嫌犯的入会考核，而不是真正意义的杀人抢劫。显然男人接受不了这个事实，更不能接受自己国家的司法机关对凶手做出这样的轻率判决。如今法律不能伸张正义，那男人就用自己的方式为无辜冤死的儿子报仇雪恨。于是在法庭上，男人突然改变证词，表示自己因当时的光线昏暗，并没有真正看清凶手的脸。就此法官因证据不足，当庭释放了这个杀人犯，随后与仇人一同犯案的混混来接他，并在法院门口疯狂叫嚣，仿佛法律的漏洞就是他们的保护伞。而这一切疯狂的举动都被远处的男人深深印记。等混混们准备驾车离开，他也启动引擎，悄悄跟在后面。很快他们到达公寓楼下，下车后老大还不断鼓励仇人，还给他安排了一个女孩。殊不知这一切男人尽收眼底，同时也确定了仇人的位置。于是他赶忙回到家，在仓库里寻找趁手的武器。显然他不是一名职业杀手，家里也只有一堆园艺工具，就连砍刀都是锈迹斑斑。无奈的男人只好丢弃砍刀，继续寻找可用的工具。就在他取下柜子上的箱子，翻找可用的工具，突然后门被打开，原来是小儿子听见动静赶来。男人此时并没放在心上，继续寻找着他想要的工具。突然男人愣在原地，看着手中的匕首，他立马有了最终的决定，于是赶忙将匕首包裹。这时小儿子询问哥哥被杀地址，男人告诉他是郊区的加油站。突然妻子闯了进来，男人则慌忙地藏起匕首，掩盖自己现在的行为。此时妻子询问最终审判结果，男人便告知犯人当庭释放。这不仅让妻子感觉不可思议，还不断追问男人其中的缘由。此刻男人很不耐烦，于是谎称自己有文件忘在公司，而实际上他是来到仇人家门口蹲点。此时他又意识到自己太过冲动，打算放下仇恨度过余生。就在他准备启动汽车离开时，远处的房间突然走出一人，而此人正是杀害大儿子的人渣，瞬间激发男人雄性荷尔蒙，果断下车准备冲上前去。这时一个女孩准备出门，便向着他的方向瞟了一眼，等确定女孩彻底离开，他再次悄悄来到仇人身后，趁着仇人刚转身，他便果断地掐住仇人脖子，不断对他进行攻击，最终被仇人推进房间，口袋的匕首也随之掉落。仇人见状立马爬起身来抢夺匕首，男人也随之扑上前去，使尽全身力气不断捶打仇人。然而一声刺刀的响声，男人这才知道已经无力回天，因为匕首不知何时刺向仇人。眼看仇人慢慢窒息身亡，男人只好拔出匕首，慌忙地离开行凶现场。随后开车来到郊外，拿起匕首擦拭刀疤的指纹，赶紧下车将其丢入河中。回到家后的男人强装镇定，看着眼前狼狈不堪的丈夫，妻子则不断询问情况，男人却谎称右手不小心划伤。此时小儿子已经看出端倪，并且没有立马揭发父亲的行为。随后男人洗澡时看着手中的伤口，再也无法控制内心情绪，缓缓低下身子开始放声哭泣。妻子见状赶忙上前安慰，积压已久的愤怒彻底得到宣泄。殊不知如此扭曲的正义又将给男人带来什么样的后果。第二天男人照常回公司上班，而女警官的突然出现让他不知所措。此时女警官告知男人，刺杀大儿子的凶手昨晚被人杀害，而男人显得十分镇定，还询问是不是仇家所杀。显然紧张的右手出卖了他。同时女警官也注意到这细微的反应，但也不能就此确认眼前的男人就是谋杀仇人的凶手。而另一边的混混得知好兄弟被杀，进去卑微其简单哀悼。突然老大跑来呵斥混混，还表示在座的都不如被杀的兄弟，因为死的正是老大比利的亲弟弟。为此比利决定掘地三尺，也要将刺杀弟弟的凶手找出。由于当时的小妹亲眼见过凶手，这也让比利查出男人底细，最终决定到男人公司附近埋伏，试图干掉男人为弟弟报仇。就在小弟准备发动偷袭时，男人却在旁边玻璃上发现异常，果断用公文箱打翻混混。眼看小弟偷袭不成，对面的同伙快速过来支援，比利则掏出手枪射击。眼看现场乱成一团，男人火速跑进旁边的小巷子躲避，同时混混们也紧随其后。慌忙中的男人赶忙丢掉公文箱，一个劲地往前奔跑，而一群混混却不停地追赶。正当他跑进停车场后，发现汽车警报可以混淆视听，于是将其他几辆汽车弄响，用来掩盖自己逃跑的脚步声。男人则不断上楼寻找自己的爱车，然而混混们也不含糊，他们不仅一部分沿路往上，还有一部分则走楼梯寻找。此刻男人拖着疲惫的脚步来到楼顶，因为自己的车就停在这里，还不等他找到爱车，一名混混就爬上了楼顶。男人赶忙躲下身子，通过彻底查看混混情况，混混也极力找到他的行踪。然而男人却爬上栏杆，一直躲在混混身后，随即利用开锁键引开混混注意，从他的身后来个突袭。显然混混被男人彻底压制，但这根本还不够，于是爬起身来跑向爱车，
从里面拿出可用的工具，不断还击，揍得小混混不知所措。可混混怎能就此屈服？在激烈的打斗中敲碎了旁边的车窗，男人却慌忙拔出门锁插销，打开门将混混的头塞入车内，然后用车门不断挤压。这时混混捡起掉落的手枪，对着男人不断射击，直到打完所有子弹，他便跑进车内掐住男人脖子。挣扎中，男人将车挂入空档位，小车镜顺着斜坡不断下滑。打斗中，男人竟踹破了挡风玻璃，然后用安全带捆住混混。在汽车将要滑向栏杆之前，他快速爬出车外一跃，最终死里逃生。此刻他根本没时间喘息，赶忙开着爱车驶出停车场，这让比利气愤至极，无奈只能先离开这是非之地。逃过一劫的男人惊慌失措，他根本没想到事情会如此严峻。这时妻子突然打来电话，表示小儿子不知行踪。男人找了一天才找到小儿子，原来他因为思念哥哥，才来到哥哥被杀的加油站。显然此事给整个家庭造成太大阴影。第二天，一名黑人闯进男人公司，并叫嚣着要找男人。男人一看就知道是昨天的混混。突然，黑人递给他一个包裹，并告诉男人这是他的礼物。很快，黑人就被保安押送出门。此时，男人赶忙打开包裹，里面正是昨天丢弃的公文箱。就在他紧张地打开箱子时，里面掉出一张全家的合照。显然，混混要赶尽杀绝。当他翻开照片，背面清晰地写着一串电话号码。于是他迫不及待地拨打过去。然而接电话的正是比利，他犹如上帝般的口吻警告男人，谁死谁活都是他来决定，男人没有权利决定别人的生死。这让男人十分气愤，表示动谁都不能动自己的家人，就算是上帝来了他也不答应。然而比利不想听他废话，果断挂断手中的电话。显然男人此时摊上大事了，他赶忙寻找一个重要卡片，就是女警官的名片。首先他打电话给自己的妻子，让妻子好好待在家里，还警告妻子在警察没赶到之前哪都不要去。然后他又打电话给女警官，寻求警方的全天候保护。紧接着他火急火燎地赶回家，急匆匆地冲进房子，开始检查屋内的窗户情况，还有所有房门的反锁情况。这怪异的行为令妻子极度慌张。此时门铃响起，就在他猥琐打开房门，才知道是女警官的到来。此时警官表示自己按他的意思安排，但他必须知道究竟发生了什么。然而根据男人呆滞的眼神，警官也猜到了他动用了私刑。于是男人赶忙追出门外，告诉警官只要家人平安，他会到警局自首。显然女警官相信男人的话，毕竟他也是个高素质白领高管。直到夜晚来临，男人也没能彻底平安入睡。然而他却低估了那些亡命徒的手段。突然一阵急促的喇叭声传来，男人透过窗户望去，竟发现2名守夜警察已经被害。他突然意识到危险已经来临，刚走几步就遇见闯入的混混。他赶忙拿起棒球棍，不断与混混搏斗。不管他如何逃跑，如何反抗，也无法挽回最终的结局。最终妻子和小儿子都被混混劫持，并且当着他的面射杀了小儿子，还有惊慌失措的妻子。他本想跑上去营救，却还是被比利一枪射杀倒地。本以为电影就此结束，然而幸运之神总会站在正义的一方。男人最终被抢救过来，可他依旧关心的是妻儿的性命，但可悲的是妻子就地身亡，而小儿子却依旧昏迷不醒。医生告诉男人，小儿子即使醒来也可能是植物人。男人缓缓走到病床前，双手握住小儿子的手，忏悔着自己不该感情用事，但如今说什么都已经晚了。他只想小儿子能赶紧醒来，不让自己再留下任何遗憾。最终他俯下身子，给了小儿子一个深情的吻。等做完这一切，他的眼神开始无比坚定，似乎已经做了个最终的决定。过了许久，女警观察看病房时，发现男人已经悄然离开，而此时的小儿子则有了反应，甚至连手指也在蠕动。或许这就是父爱的力量。此刻男人冒着大雨，再次回到那个已经破烂不堪的家。虽然整个家里到处都是警戒带，但地上却还画着妻子的位置。他赶紧清理了全身，并换上一个新的行头，随后打电话给同事，并寻找混混的电话地址。紧接着来到银行，取出家里的所有存款。等他回到车里时，朋友便打来了电话，告诉他混混留下电话的具体位置。随后男人便来到酒吧，找到里面的酒保询问比利在哪。眼看酒保不想搭理，他便掏出一沓现金。此刻酒保用西班牙语辱骂男人，殊不知男人完全听得懂，还用西语回怼了酒保，然后一把抓住酒保疯狂殴打。此刻酒保还要挣扎，男人迅速掏出几沓现金，表示只想知道比利的下落。于是酒保说出了比利同伙的位置。正当男人准备离开时，突然又转头询问哪里可以购买大量枪支。随即男人直接找到黑枪贩子，并打开背包里面的现金。贩子立马感觉大生意来了，赶忙跑去打开保险柜，展示自己所有的枪支弹药。此刻贩子不断介绍着自己的枪，显然男人对枪一点也不懂，但还是装着似懂非懂的样子。最终他掏出3沓现金，还表示桌上的枪他全部都要了，这让老板很是开心，同时还送给了他枪支的使用说明书。随后老板亲自为他打包，等把所有枪都装好后，男人便要准备离开。突然手枪上膛的声音传来，原来老板知道男人要去洒水，还表示比利就是自己的儿子。男人肯定地告诉老板，然而老板却并没有反对，还非常支持男人的做法，因为在老板的眼里，儿子比利属实快到了极点。最终男人再次回到家的仓库，摆弄着新买的武器。通过说明书内的讲解，他很快就熟悉了枪支的使用方法。为了方便行动，他摘下头上的纱布，然后残忍地剃掉所有头发，
用纱布重新捆绑自己的伤口，最后穿上大儿子最喜欢的皮夹克，开始自己的复仇计划。随后，男人开车来到比利同伴的老巢，径直走向前方的房门，本想着用手轻轻敲门，但他想想不该用礼貌的方式开局，果断开枪闯入。还不等他站稳，里面的混混这才发现男人竟然没有死，眼看混混就想拿枪反击，男人立马对准桌子开上一枪。还不等混混反应，他便更换手枪指着混混，逼他说出比利的老巢，甚至让混混打电话给比利，表示自己要找他寻仇。刚开始比利还以为混混在开玩笑，但听到最后的一声枪响，他彻底慌了，立马收拾包袱准备走人。然而一辆大奔停在他的跟前，原来是比利的父亲赶来，他是来教训自己的儿子闯祸，还要他这个老爸来给他收拾残局，这让比利很是气愤，一枪便结束了自己老爸的生命。殊不知男人已经提前赶到老巢，并快速启动汽车加快油门闯入，还不等比利的小弟反应，就已经把车撞成两半。紧接着他拿枪下车，径直走进比利的老巢内，立即对着冲来的混混开枪，打得几人措手不及。这时比利也赶回了老巢，男人此时已经彻底杀疯，不管是谁他就是直接开枪，完全不顾谁是谁非，毕竟在歹徒面前早晚都是个死。最后他换成灵活的手枪，却被赶来的比利偷袭，最终两人面对面的互射，但还是被另一个混混击中颈部。等他彻底解决混混后，精疲力尽地坐在旁边的凳子上，比利则用左手不断开枪，直到打光子弹也没有击中男人。最后比利也艰难地坐在男人身边，本以为战斗结束，然而男人却掏出最后一把手枪。等他做完这一切，他再次抱着脖子回到家，打开电视看着家人的录影带。此时女警官赶来，她告诉男人小儿子醒了。最终男人露出久违的微笑，咽下生命中的最后一口气。